上一堂课呢，我们开始了那个Taylor Series 这个第五章啊、哦。那然后我们就讲了，就是说，如果我现在呢有一个所谓的级数，当然事实上我们描的是一个多项式啊、哦。可是多项式就是多项式哈、啊，一般的函数就不会是多项式。那所以这个多项式的一个延伸，我就无穷项的多项式这样子看哦，那它是等于 a 零加 a 一 x 再加 a 二 x 平方一直走下去。那我将它微分，然后代值，我就发觉呢，事实上这个 a n 呢，如果我这个是 f 是好的，我可以所谓的逐项微分的话，我可以这个 a n 呢，利用对齐在零点的时候。f 的每一次微分的值的时候，我就可以确定我的 an 就是等于这个东西啊。这个是星期二我们做到的事情。那现在呢，我就来看一个所谓的严格的严谨的定理啊。那这个就是 Taylor expansion 定理啊。我们就说任何的在一个才开 i 是一个开区间啊，然后 x 零是 i 的一个点，那我的函数呢就是 i 区 r， 它是 n 加一次可为啊，它的 n 加一次微分呢是存在的。如果是这个样子，我就对于任何的 i 里边的 x， 我都有一个 c 啊 ，c 呢，所以。我们有呢，就是你的 x 零是在这里，你的 i 可能是在这里，啊，那我就对照着每一个 x 在整个区间里边，我都可以将它写成一个多项式，啊，这个是一个 n 加一次的多项式，那涉及的这个系数呢，基本上就是我们刚才所讲的这个系数，啊，那这个时候呢，中心点就不是零了，就是 x 零。啊，我们再说在 x 零那个点去展开，啊，去展开这个级数，那所以是等于这个东西，一直到第最后那个项，啊，那我们就有一个不确定的这个常数，这个常数呢就是在这个 x 零跟 x 中间，所以如果 x 在 x 零右边，这个 c 就会在右边；如果 x 在左边 ，c 就是在左边，啊，它是。一定是在 x0 跟 x 的中间，所以我不能说 c 是小于 x 大于 x0， 我不确定啊。那反正它也不等于 x0， 也不等于 x， 是一个中间的一个数啊。那使得这个等式是成立的。OK， 那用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符号，对我们当然希望就是说用这个。一个所谓的 summation 啊，这个合式来给它表达，就是等于 fk 的 x0 除以 k 阶乘 x 减 x0 的 k 次方，哦，这个就是一个通项，哦，那然后呢，我们再加一个所谓的余项，我叫做 rnx， 这个 rnx 呢，就是这一块，哦，就是这个最后的那个项，我们叫做 remainder term 余项。Remainder term 啊，是这样子 ，OK， 那好，因为这个 c 是一个待定、不确定的东西，所以它不完全就是一个确定的多项式啊。我的不同的 x 的时候呢，这个 c 会移动的啊，所以这个是合理的啊，某一个意义底下是合理的。如果 c 是固定的以后呢，你就是一个 n 加一阶多项式了啊，那就我们比如说 sin 函数就不能写成这种的东西哦，但是因为它是一，就是因为 sin 函数就不可能写成多项式啊，跟多项式是不一样的，所以这个 c 呢，你就会想象它就是一定要移动，哦，那我们在星期二的时候事实上讲了很多很多它的一些这个 Taylor expansion 定理的一些所谓的推论延伸啊，它的含义。那等一会儿我们会再讲哈，哦。那现在呢，我的目的就是要证这个定理。好，哦，我们先证这个定理。
啊，那这个是一个大定理来的啊。那这个证明呢，如果你想通了以后呢，还算是简单的，啊，还算是简单的。那我们的工具是什么呢？工具是之前我们有讲过的 Cauchy-Mermeau theorem， 啊 ，Cauchy-Mermeau theorem 那个是做什么？那个是说我的 f x， 如果我有一个 f 函数，有一个 g 函数，那它们的差异的比例，就是如果 f 跟 g 够好的话，啊，那相当于就是某一种的斜率，我就可以写成是 f prime c 除以 g prime c， 啊 ，f g 啊，如果是够好的，我就够好的 good， 我就存在一个 c， 啊，就是在这个 x 0跟 x 中间，使得这个东西啊，我没有写的那么清楚啊。那什么叫够好？简单啊，就是它在这个区间，假设 x 比较在这个区间 x 跟 x 0这个区间它是连续，然后在开区间上是可为，然后再来分母呢是到处非零啊。如果是这个样子，那就这个等式，这个 c 一定找得出来，啊，这个 c 一定找得出来。那我们就来给这个，来给这个证明。我们这个写法呢是不错的，因为呢，我将可以将它，这个就是一个特殊的函数，啊，那我最后呢就是 f(x) 呢，扣掉这个特殊的函数是等于这一块东西，啊，这一块东西，而这里有一个 c， 这个 c 呢，事实上就是 Cauchy-Mermeau theorem 的这个 c， 啊，那好了，那问题是这个 g 是什么呢？这个 g 就是我这个函数，啊，简单来说是这个样子，啊，那。好，我这个 proof 是这样子，我令呢这个 tn 就是等于这个f 的 kx0 除以 kj 乘 x 减 x0 的 k 方从0到 n， 啊，这个事实上我们有一个名词的啊，叫做第 n 阶的Taylor polynomial 啊，或者是 Taylor polynomial of order n 啊啊 ，the n 阶的 Taylor polynomial 啊，那然后呢，我就让我的这个也是定义，我就将这个 t n。搬去左边就是我的一 ，OK， 那所以事实上我整个定理呢，我要证明是什么？就是这个一就是这个 Rn 啊，要等于的。对于所有的 x 来说，啊，所有的 x 在 I 里边 ，1x 呢就是 Rnx 啊，这个是我要证，就是 1x 呢就是等于 Rnx，Rnx 是什么？是这个，啊，好，我再写一个，就是 Rnx， 而 Rnx 是什么 ？Rnx 就是这个，大概，如果是这样子看的话呢，你的目标就应该是很清楚，啊，这个一大概就是我的小 f， 而这个 Rn 呢？这个 g 呢，就是我的右边的这一块，哦，那我们基本上是这样子。那这里大概有两步的，
第一步还没用到 cosine， 第一步要认识这个 ex， 啊、哦，嗯，你看看，如果我带 x 等于 x 零呢？e x 零是什么？哦，这个是它的所谓的中心点，那就会是等于 f x 零。而这个 Taylor polynomial 呢，当我带 x 零进去的时候，那我们这样子看的话呢，可能不是那么清楚。你将它展开来看的话呢，就很清楚。你带 x 零进去的时候呢，事实上呢，每一项都是零。啊，这个是零的 n 方、零的一方、零的二方。剩下来第一个项，相当于就是说 k 等于零的那个项，相当于就是 k 等于零的那个项，而那个是 f(x0)。哦，如果你那边看不通的话呢，看这边是比较好看。啊、哦，有时候就是这样子啊、哦，我们要展开出来看，会看得更清楚。所以。e x 零是零，啊，这个事实上你不应该意外啊。我们这 Taylor polynomial 的设计就是要设计到在零点时跟 f 呢是对齐的，啊，所以你 prime 了以后呢是什么？是 f prime x， 你的第一项就是 f 嘛，是微分以后代值就是这个 Taylor polynomial 微分了以后，你看这个，你微分了以后就是出现这个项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这边呢有一个一阶的多项式，二阶多项式，可是呢每一个项呢，你带 x 零进去呢都是零，哦，那剩下来只有第一项，就是 f prime x 零，啊。那其他的我想不用做了啊，就是你的一直到去到 n 阶的导数带 x 零进去，第一项就是 n 阶的导数，然后你这个微分的 n 次以后呢，第一个微分 n 减一 n 减二这样子下来，到最后呢 n 次导数呢，这里剩下一 n 阶乘消掉就是这个项。啊，整个规律是很清楚的，所以也是零。当然，就是刚才我所说的，我们的 Taylor 多项式整个设计，哦，你看这里的话呢，我星期二所做的整个设计就是我在零点，或者是在这个中心点这个地方是要跟 f 的点的资料呢给它对齐，是这样子。那在 x0 的点所有的导数都要对齐，所以这个一呢作为它们的差异当然就是零、哦、好了，那这个预备资料已经做完了，最后这一步了、哦、已经是最后这一步了，所以我就令这个 gx 是等于 x 减 x0 的n 加一次方，啊、哦，那它的微分或者是它本身，它的微分大概也是多项式啊，所有的微分都是 g 的 k 阶微分，啊、哦，都不会是零，啊、哦，在这个 x 跟 x 零之间。这个 t 吧，啊、哦，不会是零 ，for all t between x and x 零，啊、哦，那好，我这样子写吧。这个 for all k 等于零，啊、等于一，一直到 n 加一 ，g k。t 不等于零，啊、哦，它不会是零的，啊、哦，
你微分了以后多项式是，那我们就考量是 EX 除以 GX 啊 ，EX 在这里 ，GX 在这里，我除过去，我要说这个比例就是这样子，就是这个东西，怎么说？它是等于 EX 减掉这个是零啊啊，我加一项，这个也是零啊 ，GX 零也是零啊，哦，很明显嘛。所以整个就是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的形态啊。那所以我就说利用 Cauchy。啊 ，mean value theorem， 我就有呢，它是等于 e prime， 嗯，我给一个名称叫做 c 一，除以 g of c 一 ，g prime of c 一，那这个我又将它补上一个 e prime 零 ，e prime x 零，分母呢？G prime C 一呢？我又补上一个 G prime X 零。G prime 任何的微分还是一个这样子，类似这样子的多项式，你带 X 零进去还是零啊？啊、哦，那所以 C 一呢是在 X 跟 X 零中间，我应该这样子说啊 ，C 一呢是 between。X 跟 X 零，哦，这个 and 的意思，啊、哦，那如果 X 在右边 ，C 一就在右边，啊、哦，那我就将它跟 X 零呢再做一次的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， 啊、哦，因为我的 F 是有 n 加一次导数的，所以我的 E 呢，而这个 Taylor polynomial 是好的，啊、哦，是无穷次可为的，所以我事实上。这个一这个函数呢的可维度呢主要是看这个小 f 啊、哦、小 f 有多好一就有多好啊、哦、那我就可以再用一次 mean value 那就是等于这个东西 c2 然后呢 g double prime c2 其中 c2 当然是 between c1 and x0换句话说，它就 between x and x 零。那整个过程我可以重复啊，我又补上这个 e double prime x 零 ，g double prime x 零啊，我整个过程可以重复啊。这个基本上是一个 induction。那一直到哪里呢？一直到我的 f 是 n 加一次可为，所以呢，我就有一个。g n 加一次微分，啊，一直到这个步骤，而一的 n 加一次微分是什么？它是等于我这里当然可以补上去了。你 n 次导你的 Taylor 多项式 n 次微分了以后，就剩下这个常数。这个是一个常数来的、哦、它是个 n 阶多项式，最高阶就是最高是项呢，就是这个项。你微分了 n 次以后呢，你就有一个常数，再微分一次，你就是零。所以呢，一的 n 加一次导数的 x 呢，跟 f 的 n 加一次导数是一样的东西，它是等于这个东西。因此，这个就是我的。f 的 n 加一次导数 c 的 n 加一，而分母是什么 ？g 是这样子一个多项式，所以它的 n 加一次导数就是那个常数，就是 n 加一阶乘。那大家来看看，我这个东西，这个我叫做一吧，就对了嘛，是不是？啊，就对了，所以。gx 分之 ex 就是等于这个东西，
所以这个 trick 就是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 啊。因此呢，我就说 ex 呢，我 let 这个 c 是等于这个 c 的 n 加一 ，then 我的 ex 呢就等于 f 的 n 加一次 c 除以 n 加一阶乘这个 g of x 啊，而 g of x 是什么 ？g of x 我想我不再写了。就是我的 x 减 x 0的 n 加一次方，对不对？哦，而这个当然就等于我的 rnx 啊、哦。我想我做完了啊、哦，这个一成立，好不好？哦，这个一是啊、哦，这个式子我叫一啊、哦，就成立了。这个是。Taylor expansion 定理啊，我是星期二的时候呢，我们讲过，就是它是微分学的精华，因为我们的 mean value theorem 是它是一个，当然呢，它事实上是一个循环来的，它不是 mean value theorem 来的吗？哦，它用一个 Cauchy mean value theorem， 但是它是涵盖着它的命题，当 n 等于零的时候呢，这个命题就是完完全就是我们以前的我叫做 Lagrange mean value theorem 啊，然后我们的二阶微分法规啊，那种判别法啊，最大值最小值的判别法啊，是利用这个 Taylor expansion 定理，当 n 等于一的时候啊，是来帮忙判别的。然后另外一个重要的东西就是，当这个 n 这个 Rn 是当 n 越来越大的时候，假设 f 是好的 ，n 是越来越大的，那我们就会趋向零。这个项如果趋向零，那我们呢这里呢就会有一个无穷级数啊，那或者是就是无穷次的多项式，你可以这样子看，那就是可以将这个 f(x) 呢去表达清楚啊。那这个就是我们以下要讨论的东西，这个应该是我星期二有写过的一个 remark 啊。现在呢，我要仔细的给它说明。如果 f 是 infinitely indifferentiable， 如果它有无穷次可为，那这句话呢是相当于。我们的 f 是，我讲这句话，它是 c 无穷。什么叫 c 无穷？就是每一阶的微分都存在。啊 ，c 无穷呢，就是它是对于所有 cn 来说，对于所有 n 来说都是 cn 的。啊，相当于就是每一阶的微分都存在，而且连续。啊，当然表示说它每一阶微分都存在嘛 ，infinitely differentiable 就微分存在。那反过来也是对的，因为你对于 n 来说，它的 n 加一次导数是存在，然后就表示说它的 n 次导数是连续。再说一遍，它的 n 加一次导数存在，意思就是说它的 n 次导数是可为，所以 n 次导数是连续啊，所以这两句话是等价的啊。那有这句话以后呢，这个 on i 吧，啊，有这句话以后呢，就表示说我对于每一个 n 呢，我都有这种的式子，我的 Taylor 多项式呢，可以越来越长，越来越长，越来越长。那如果而这个 rn 呢，相当于就是 f 跟这个 tnx 的误差，而这个误差项如果是越来越小，趋向零的话，那我们就有这种收敛的那个意味了，啊。我固定 x， 这个就是个级数啊，就是每一个 x 带进去就是一个项。那这个级数，它的差异就是等于这个东西。固定 x 以后呢，这个是一个数，是一个数列。如果这个数列是趋向零，那我们就有这个收敛的那个意味在里边啊。那我将这里写一写，就是刚才我所说的话。所以我对于每一个 x 来说，
如果啊，这个 if 来的啊 ，if 它是无穷之可为，所以我这个表达式呢是对于每一个 n 来说是成立的啊。那然后我的余项呢是趋向零啊。当 n 趋向无穷的时候，那这个趋向零呢是固定的 x 以后，所以它是一个数列，这个数列是趋向零，则固定这个 x。我就有呢，这个东西，啊，是 f 呢就等于 limit 这个东西，啊，那相当于就是我们的一个和从零到 n take limit n 趋向无穷就是等于零到无穷啊，这个是你可以说是一个定义来的啊，这个是一个定义。那我再多写一个。就是要说服大家、哦、就是我的 AFX 呢减去 TNX 呢就是等于 RNX、哦、这个是很清楚的。然后当我说 AFX 是等于 TNX 呢等于 limit of TNX 呢就相当于就是这个东西是可以任意小，当 N 越来越大的时候、哦、是趋向零，当 n 越来越大的时候，我们现在、哦、大家熟悉这个 epsilon n 的这种语言的话，这个是一个 sequence、哦、固定 x 以后，这个是一个 sequence。 那如果用 epsilon 语言的话，就是说任意 epsilon 我都存在一个大 n， 只要我的 n 大于大 n 的话呢，这个 rnx 的绝对就是小于 epsilon、哦、那就是这句话、哦、就是这句话。 OK， 有这些以后呢我就可以去判断啊。那而 well 这样子的一个写法，我们有一个名称叫做 Taylor series， 对不对啊？但是这个 Taylor series 不见得一定有的哈、啊，要所以它有两个条件的 ，f 是无穷之可为，或者是 c 无穷，然后这个 remainder term 是趋向零哦、啊。c 无穷这个东西呢？对于某一些函数来说，我们一看就看到了。可是这个东西不见得一定是对的，哦，要检查的，哦，基本上是那些最完美的函数才会是那个有这个 remainder term 趋向零，而我们有这个 Taylor series 的整个存在啊，这个 Taylor series of f， 哦，在这个状况底下呢，我们就称这个是一个 f 的 Taylor series。那当然大家都知道，万一 x0 呢是等于0的时候呢，那个呢我们就叫做 Maclaurin series、哦、当 x0 等于0的时候、哦、那个特殊的状况呢我们叫做 Maclaurin series、哦、OK。 所以我们接下来呢就是来讨论某几个特殊的状况啊、哦，那是我接下来要讨论的是几个特殊的函数 ex 啊 sin x 啊一减 x 跟 ln 的一加 x 啊，我要讨论四个函数它的 Taylor series， 我们要验证他们确实是有 Taylor series 哦。那他们的 Taylor series 或者是他们的 Maclaurin series 是怎么样子哦？大家去年应该是有学过一些的了啊、哦。那所以我有一些部分可能会快一点的啊、哦。我们先 break， 然后呢回来就讨论这几个东西。